老公，你的迷彩枯肉还是媳妇儿对我好。来，梅菜，听到什么呀？来拿走。又想让我上当了。嗯，还是鸡蛋配烩面好吃。你那没有菜的大米饭自己吃吧。嗯，烩面筋的口感跟店里一样。老公，让我也吃一口吧。我的。你不是梅菜够肉吗？梅菜也没肉。这次你也自讨苦吃了吧。嗯，我还用片牛肉呢，来来来，哎，媳妇儿，我吃饱了。吃饱啊？那该我吃了，我的梅菜枯肉。这也太狡猾了。我的赶紧吃饭吧老公。咱俩换一下，换一下。哎呀，都一样的。这个肯定有好吃的。不一样吧？哎，这骨头啊，我以为是个鸡腿呢。还有煎蛋呢。哎，咱俩还是换一下。吃个饭来回换。让我再找找。还真的是啥也没有。我做荞麦葱油拌面，好吃吧？嗯，这面还是非油炸的。嗯，嗯，吃着口感真劲道，葱香浓郁，真好吃。吃多了还不会长胖。葱油拌面好吃，你就光吃葱油拌面，来吃个膳食肠。嗯，这里边都是鸡肉，哎呀，爆汁，是吧？鸡肉和玉米粒儿，还有香菇和红萝卜丁，可好吃了。嗯，腊八蒜还得配面才好吃。嗯，对，好吧。今天怎么这么好啊？葱油面越吃越过瘾。嗯。来，老公，你尝尝这个红枣坚果银耳羹，喝起来软糯香甜。哎，你下次给我也冲一杯，行不行？你自己都不会冲，怎么这么懒呢？你冲的好喝。这样说倒也没错。啊！有些人呀，就是自作聪明，这么好吃的鸡腿也不吃。总该是我赢一回了吧。又在偷偷藏东西了。啊，这次可真狡猾啊。还挺难拿出来。
我看到就是我的了。来，老婆，吃饭了。来了，来了。哇，今天你是吃酸辣粉还是吃西瓜？嗯，太渴了，我吃西瓜吧。哎，你吃酸辣粉吧，我专门给你做了酸辣粉，这里面是纯红薯粉做的，酸酸辣辣的，很开胃，你尝尝。行，让我尝尝老公做的酸辣粉。差点被他选走西瓜。嗯，先吃一个爽口手剥笋。嗯，好吃吧？嗯，酸酸辣辣真过瘾，这个粉条还爽滑 Q 弹啊。嗯，看着老婆吃的很香啊。哎，不对呀、啊，你西瓜里边是不是有好东西啊？没有。你以为跟你一样、嗯、老婆你怎么不吃呢、嗯、等会儿再吃，等你吃完吃饱了我再吃，快点吃呀。我都快等不及了。酸辣粉吃的真过瘾，你还不吃酸辣粉？那、哦、我吃饱了，你吃完收拾一下桌子啊。行。啊！我的螃蟹呢？一会儿。我要吃鸡蛋多的这碗。吃个饭都不专心一点。哎，我的鸡蛋呢？掉下面了。啥时候掉下去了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掉哪儿了？就在下面，赶紧找找。一口一个鸡蛋吃着真过瘾啊。酸辣粉 Q 弹爽口，太开胃了。怎么找不到呢？都在下面。吃完就赶紧溜了。我其他的鸡蛋呢？一会儿。又套路我。不许吃我的啊！天气太热了，吃鸡蛋一人一个鸡蛋。你都吃了，我吃什么？这样我才正好够吃。嗯，松椒酱拌面真好吃。吃面就得呼噜着吃，这样吃起来才香。
面条挂着双椒酱，很入味啊。一个人吃饭真的太过瘾了。不是我说你这个鱼香双椒酱拌面你不够吃，自己煮的面条往上面一拌就行了，非要抢我的吃。鸡腿啥时候尝的鸡腿呀、不准是我啊，鸡腿是趁老婆没来赶紧先把鸡腿藏起来。老婆、哎、吃饭了，来了。哎，我的筷子你没拿，去我拿一下筷子。那、哎、你不许吃我的啊。又在给自己加鸡腿了，再给他悄悄放回去。你怎么买了这么多零食？我先吃一包。吃完饭再吃，哪有吃饭前先吃零食的？先吃个手包水，开开胃。嗯。鲜嫩多汁，口感真不错。嗯。吃着真过瘾啊。嗯，老公我吃饱了，吃完你刷碗啊。行。终于吃完走了。我的鸡腿儿啊，这哎呀。又套路我。老婆吃饭了，今天我也要让她选。呀，今天一会儿选一选啊。对，选到哪个吃哪个。嗯，我选这个。你确定？确定。行。哇，最喜欢吃麻酱米线。那我吃这个啊。嗯，行。我先喝杯藕粉。嗯，先喝杯藕粉，开开胃。香甜远怒，喝着得劲。嗯，老王给我拿张纸啊，擦嘴。事真多、啊。鸡蛋配米线最搭了。米线 Q 弹爽滑。好、哦。啊这手机咋坏了？今天也太倒霉了。这次是鸡蛋吃到饱了。老婆，我手机坏了，
这苹果十四不是出来了吗？给我买个苹果十四。滚！那新手机都很贵的，再给我拿张纸，这一张不够我用的。滚！再喝口汤就吃饱了。老公，我吃饱了，你慢慢吃，吃完刷碗啊。啊！我的蛋呢？有套路啊！